昨天呢，我去客人家里面照顾老人，结果呢，我比客人的女儿呢从家里面给赶出来了，而且呢，她还追到楼下来骂我。今天呢，我就想把这个故事呢给大家讲一下，让大家呢对这个 support worker care worker， 也就是国内的护理工呢有一个不同的一个认识吧。大家好，我是 Mary， 欢迎来到澳洲中国大妈频道。我做这个护理工呢也已经做了2个多月了吧。其他的客人都挺好的，但是呢最近碰到了一个客人，本身我一直都觉得那个客人和客人的老公呢对我特别满意，但是昨天呢我被客人的女儿追着骂出来了。这件事呢真的让我对这个职业呢有了一个全新的认识。我先说一下这家的家庭情况。这个家庭呢是他爸爸呢已经94岁了，之前呢是一个医生，他妈妈呢有 dementia， dementia 呢就是脑退化，很多事情呢都已经忘记了。我呢是从3个星期之前开始去他家的，我去了第一次呢他们就对我特别满意，然后就给公司说呢要我，然后公司呢就排我呢每周呢有3天呢早晨去他家，每天呢3个小时。我每天做的工作是给他爸爸呢把报纸拿一下，因为他妈妈身体已经非常的虚弱了，很多时候都是躺在床上的。我把他妈妈从床上弄起来，然后让他坐在椅子上，然后把他妈妈呢带到洗澡的地方去给他妈妈洗个澡。让他妈妈坐在椅子上，如果他妈妈洗澡之前呢已经吃过早餐了，妈妈从厕所出来之后呢给他妈妈准备一些喝的，因为他妈妈呢是有糖尿病，糖尿病人呢就特别容易饥饿，他每2个小时呢都要吃一次东西，要不然就很容易形成低血糖。然后给他爸爸准备咖啡，刚开始的时候呢还说带他爸爸呢去楼下运动，后来呢因为他爸爸呢情况慢慢的稳定了，他可以自己下楼去运动，我就不用带他爸爸去楼下运动了。给他妈妈准备了上午茶吧，然后看着他妈妈把药吃了，如果他妈妈把床上弄脏了的话，我就要把床单啊被罩啊被套啊这些东西全部给把床上的东西全部给换了。然后中午的时候呢给他父母呢热一个午餐，这就是我基本的每天的工作。我刚开始做了几天呢，我觉得没有任何的问题，而且我跟他妈妈的相处呢也特别愉快，他妈妈呢每次呢都特别有礼貌，就是我不管给他做了什么呢他都很感激我，说我呢每天笑嘻嘻的，他特别喜欢跟我待在一起。然后他爸爸呢每次进来呢也都对我说，哎呀你把他照顾得特别好啊，特别感谢你啊，就感觉一切都很和谐。我觉得呢他们在慢慢的喜欢上我了，我们之间的合作呢非常愉快，因为我一直呢都是很耐心的对待他们。我去3周之后呢，我就发现他女儿有点越来越不对劲了。刚开始我去的时候呢他女儿还挺开心的，后来呢他就告诉我说他那个考那个 nursing 就是考护士呢一直考试考了几次都考不过，然后我能看出来他的烦躁，他就在家里面烦躁的走来走去走来走去的，然后说是学习呢自己待在一个房间里面不停的开门来看一下我，就是感觉他的行为呢特别的不正常，然后呢对我也越来越挑剔。就前一天的时候我去了之后呢，他说呢他有一双白色的袜子放在床边的，让我把那个袜子给他妈妈穿上。我去床边找的时候呢我没有找到那个袜子，然后我就说没有啊，他说就是早晨在这儿的，我说我确实是没有看到那双袜子。结果我后来呢我就另外找了一双袜子，把那个袜子呢还是热了一下放，因为最近呢悉尼比较冷，所以他妈妈的房间里面呢开着暖气嘛，我还放在上面给他妈妈烤了一下，然后给他妈妈穿上了。我想呢无所谓了，就穿一双袜子的事嘛。结果他第二天呢他又说我，第二天我去的时候呢我是看到那个袜子是挂在那儿的，哎我说哎这个袜子你找到了，他就说我说这个袜子呢昨天呢是你换床单的时候卷在那个床单里面了。我说哦，我就想那这件事情就没事了，可是呢他就说你当时非要说你没看到，我说确实是我来的时候你说那有一双袜子，我确实没有看到那有一双袜子。其实我觉得这个也很正常，像我们自己平常在家找东西的时候
也一时找不到，也是很正常的事情。然后呢，他又在那节节不休的说，对呀，你没看到这挂了一双袜子，我当时让你找的时候呢，你也没找出来。他当时让我找的时候呢，我确实是去洗衣房去找了，因为那天换下来被套被罩啊一大堆的东西，我翻了一下我没有翻到，这也是很正常的，也没有什么。他就在那啰里啰嗦的说了一堆，我就突然就有感觉，我就觉得呢他开始敲气我了，这不是一个正常的一个交流，这是就是明显的跟我找茬了。结果果不其然呢，过了一天呢，公司就告诉我说他们家的单子呢取消了，让我别去了。我说好啊，我就给公司说了，我说其实我也觉得他女儿最近呢老敲气我，取消就取消吧。结果呢，过了一会儿呢，那个公司的负责人呢又对我说，说他们家呢，是从下周开始取消的，然后星期四呢还要去，让我再去一下。其实我心里面已经不想去了，但是呢我又想到公司呢想找一个人临时找一个人替换呢不太容易，所以呢我就说那行，那我就星期四再去最后一天吧，去完最后一天我就不去了。现在想想呢我真的很后悔，这第四最后一天呢我真的不应该去。星期四我一进门呢，我就看他女儿的表情有点不自然，看他女儿呢在这厨房里面那个表情怪兮兮的，然后他爸爸呢就坐在那个客厅的桌子边上，表情很不开心。然后呢他女儿告诉我呢，说他爸爸和妈妈呢今天起得早，早餐已经吃过了，让我去照顾他妈妈，说anyway 就是你怎么做就按照你的去做吧。然后我就去房间里面去照顾他妈妈，他妈妈在床上躺着呢，他妈妈看我来了，他妈妈很开心。然后我就叫他妈妈起床，我每次呢哄他妈妈就像哄小孩一样的，我就跟他说，哎呀，外面天气很好呀，你起来呀，起来洗个澡之后呢我给你抹上 cream， 你闻起来特别香，然后你老公特别开心，你老公就说，哇，你好香啊，我好爱你啊。我每次都这么哄他妈妈，把他妈妈哄起来之后呢让他妈妈洗了个澡啊。他妈妈呢那天看起来特别的累，妈妈就跟我说，我想回到床上去。我看呢他妈妈非常想回到床上，我说那行，那你到床上稍微躺一会儿吧。你到床上躺一会儿之后呢，我先去楼下把垃圾扔了，等我把垃圾扔了回来之后呢，你起来我给你准备一杯热茶你喝一下，你看外面太阳都出来了挺好的。然后他妈妈就说好，我就让他妈妈躺回床，下楼去把垃圾扔了。一进门之后呢，我就看到他女儿那个脸就一脸的就是不开心，然后在客厅里面两手插在腰里面，他就质问我，他说你为什么要让我妈妈躺床上去？我妈妈现在应该喝茶了，你为什么让她躺回床上去？我就说你妈妈特别想回去，我已经跟她商量好了，让她在床上稍微躺一小会儿，然后我扔完垃圾回来之后她再起来，我再给她泡上茶让她喝一下，我已经跟她说好了。她听我这么说呢，她就转身，她说好吧，那你处理吧，她就转身又进她房间了。我又去哄他妈妈，他妈妈呢虽然很不想起来，但是呢因为我哄了他一会儿呢，他知道肯定他女儿是要求他必须起来的，他就起来了。起来之后呢就坐在桌子边上，然后我给他泡了一杯热茶给他端过去，然后给他拿了两块饼干给他放在那儿。我把这些做完之后呢，他女儿就进来了，就跟我说你可以走了。因为我其实应该待三个小时的，那时候我才做了两个小时，我应该还有一个小时。但是呢他如果让我走的话，我只能选择走的。那因为我们每次去工作的时候呢，公司给我们一个表格，我们当天都做了什么事情呢，我们要写上做一个记录，然后客人有什么反常或者是不正常的行为呢，我们也要做一个记录。我就把那个表格拿出来。我说那你，我这个表格我还没写呢，你等一下。他说你拿过来吧，我给你钱了，你回去再写。在他家的时候总是很忙，没有时间写，所以呢我就给他了，他签了字了。我准备走了，我说那我就去跟你妈妈说一下吧。
我又进到他妈妈的房间去，他妈妈呢，我跟他妈妈说我要走了，他妈妈呢拉着我的手，拉到把我的手拉到他的嘴边去亲呢，就是那种依依不舍的拉着我的手。我就安慰了一下他，我说你每天呢起来坐一会儿，看看外面的太阳，然后呢你就会越来越健康了，会越来越好了啊，有时间的时候呢你再推着你的那个轮椅呢在那个客厅里边走一走。我还这么安慰了一下他妈妈，然后我就出来了。我出来之后呢，他女儿就突然对我说，你今天没有做午饭，你今天没有把那碗筷啊放到洗碗机里面去。我说是，是的。我听他这么说呢，我就说，那你如果要是觉得不放心的话，那我坐在这儿写吧，我坐这儿写了，你检查一下之后我再走。他说好啊，那我就把那个表格拿出来，坐在他家的桌子边上，我把我今天都干了什么写下了。我最后一项呢，我写了一个就是 clear bathroom， 因为他妈妈洗完澡之后呢，我每次都是洗手间里面给打扫一下。他呢就指着那一条说，你没有 clear bathroom。 我说那你妈妈洗完澡之后呢，我不是把那个擦干了，然后把那些地把那些垃圾啊什么都给收了一下。他说那是洗澡的一部分。我说那行，那你要是觉得不合适的话，那你就改一下吧。其实我们这个记录呢，公司也不会考察我们今天到底做了什么，到底做了什么呢，是根据实际情况来的，不一定就是要求我们必须做什么。我说那你改吧。然后改完之后呢，我就拿着，我说那我走了，我就拿着往外走呢。我拿着往外走的时候呢，他就在我后面喊说，下次你再也不用来了。其实这个情况呢我是知道的，也不用他在我他这么喊，但是他这么一喊呢，你就觉得心里面呢特别难以接受。哎，我掏心掏肺的对你父母好，你这样说话太有点粗鲁了，太有点伤人心了，我就真的是有点生气了。然后我就关门的时候呢，可能用的力气稍微大了一下，把门关上了。我按了电梯在那等电梯的时候呢，他就追出来了。他说我，你为什么那么大的用力的关门？我没有吭声，就喊了一声，让我滚，说是如果我不滚的话，他就要叫警察了。说着呢，他就把门关了。我就说，你父母那么有礼貌，你为什么这么粗鲁呢？哎，我进来了，我就走了。我下到楼，从那个楼里面已经出去了，他追出来了，他在后面骂我，他说你在那儿叫什么呢？你在那儿叫什么呢？我心里想，我没叫什么，我叫什么了？然后他追出来了，我就在楼口那等着。我就心里想，那你想干什么？站在我跟前骂了一大通，反正他骂的什么东西我也听不懂。他就喊，他说让我从他们那个楼里面滚出去，如果我不滚的话，他就要叫警察。我就说，那你叫警察你就叫吧，我在这等着，你叫警察啊。然后他还在那叽里咕噜的骂呢，我正好手机在手里拿着呢，我本来想把手机拿出来，想给公司打一个电话，告诉公司说我今天走得早是因为客人让我早走呢，你要再骂我就录像了，骂你骂我录像了。我就这么说着呢，把手机拿手里了，他就说你录像是违法的。然后他看我把手机拿出来要录了，他就转身走了。我就出来了，我出来呢我心里气呀，这什么嘛。我照顾你父母，我是用我的心，我是用我的劳动来赚钱的，你干嘛这么对我呢？然后我就把手机拿出来给公司打个电话，我就把什么情况给他说了一下。说了一下之后呢，我真的说着说着我就哭了，因为我心里面真的很难受。本来呢我是很感激，我要走的时候呢，他爸爸妈妈呢肯定是知道我这次是最后一天了，我估计他女儿肯定给说过了。所以呢我走的时候呢，他妈妈拉着我的手，一直把我的手抱在他怀里面，然后还把我的手拉到他嘴边去亲。那时候呢我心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难受的，我心里想，你看老人当他不能动的时候呢，谁对他好谁对他不好呢，他心里面是清清楚楚的，他知道我对他好，但是他女儿对我不满意，所以呢他对我依依不舍的。我对你妈妈这么好，你就翻一点不认人的时候，你呢你就用很粗鲁的话来骂我。我当时呢我就边哭边说的。
后来这件事过去之后呢，我就心里面很难受，然后我就反思了一下这件工作，为什么很多人澳大利亚很多人都不愿意做这个工作呢？真的是有些人并不是说你不想对别人付出真心，而是你付出真心之后呢，真的是好心当做驴肝肺就给你气回来了。另外呢，还有一点呢，这个工作呢，确实路上很浪费时间。他家住的那个地方呢，每天早晨呢，我都是坐我老公的顺风车去的，路上要走半个小时，然后回来又半个小时，所以做三个小时的工作，其实你路上已经花了一个小时了，但是你挣到的呢是三个小时的钱，这就是为什么澳大利亚很多人都不愿意做这个工作，真的。我就跟公司的负责人说，我怎么突然感觉这个工作呢是一个高危职业啊，这我尽心尽力的照顾这个老人，而且这个老人在我照顾期间并没有发生什么事故，就这种情况下他女儿还这样恶劣的对我，如果这个老人真的是摔倒了或者是发生了什么事的话，是不是他女儿就能把我吃了？所以呢，我感觉呢，忠心对别人是对的，但是作为一个工作来说呢，我还是要保护自己，真的第一想到的首先要保证自己的安全，然后呢再尽心尽力的把这个工作做好。好了，今天就啰里啰嗦的给大家讲这些，反正这件事呢对我的触动呢真的很大，希望我碰到的这件事呢给其他的人呢能一个警示吧。谢谢大家观看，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订阅关注。